方便嘛，就说是出门是不用带现金的，是支付宝、微信都可以。然后第二个感觉就是这套学是很大，学校的氛围其实非常棒。然后我们学校呢，就是还有那个中亚博物馆，那样的话你走进去，其实那个氛围是很舒服的，就是你学习中医起来也是，就觉得自己就是一个中医人呐、啊，很容易融入这个学校。我觉得最大的收获就是让我更加看清了国情，让我大湾区的发展，因为了解之后我才可以有更好的选择，不然在香港的话就比较迷茫，就不知道怎么去选择以后就业的方向。